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欧战法频道。那么这轮行情，美股终于出现了一个正式的反弹。我们看到啊，这轮反弹源自于一轮下跌。那下跌过程当中，我们看到了日线级别的下跌西欧分别由悟空阴线、八节阴线、沙僧阴线和唐僧阴线构成。那么根据我们 K 线西欧战法，日线级别下跌西欧之后，容易出现小线级别到四小时级别的反弹。那么在反弹过程当中，我们看到了一个标志性的阳线，这根阳线呢是日线级别的阳线。日线级别标志性阳线出现之后，后面两根干扰性 K 线干扰了我们对反弹趋势的判断啊，但是在昨天晚间，美股终于达到了到达了144均线和169均线的这个位置，也就是说，目前反弹过程当中，我们看到了悟空阳线和八节阳线，那么接下来的行情当中可能会突破144均线，突破169均线啊。也就是这个红色和白色的这两根线啊，两根均线突破之后容易出现日线级别反弹，目标点位呢是在33000点啊。那么行情走到这里面，我们观察到了一个重要的现象，就是当前结构当中波峰连线、波谷连线构成的这个收敛三角形，焦点位类似黑洞。黑洞呢具有一个吸引力的作用，因此呢，这轮反弹行情大概率会出现对称于下跌的一个时间级别。我们看到下跌呢，它是一个日线级别的下跌，那么反弹呢有可能出现日线级别的反弹。那么到达33000点筹码中枢区之后，那如果能够继续上行，行情会重新回到上涨趋势当中。那么我们前面行情当中观察到了比特币和美股出现了一个背离。那么这个背离呢，就是道琼斯工业指数美股一直处在下跌趋势当中，那么比特币持续上涨，甚至到达了28000点。那么行情走到这里面同步现象出现了就是美股开启反弹，比特币持续运行在28000点以上。那么对于比特币来说，多头的机会再次出现。回到比特币的行情当中，我们看到了它的第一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起源于1月份，在1月份的日线级别上涨西游当中突破了144均线、169均线和位于19500美金的一个重要压力位。突破之后，第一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宣告结束然后进行了一个4小时级别调整。调整过后呢，我们看到1月20日它同步了美股走出了一个新的悟空阳线。悟空阳线走出来之后，后面复杂的 K 线组我们认为是一个八节阳线组这组阳线非常震荡，但最终呢，我们看到八节阳线组和这个悟空阳线被空头消灭掉了。消灭掉之后，行情重新来分析。我们看到底部区域上144均线和169均线构成了一个很好的支撑，在这个支撑线的作用下，我们观察到了一个反转行情。那么在反转行情当中，我们重新看312这一天出现了悟空阳线，然后是八节阳线沙僧阳线组这里面有一个干扰性 K 线。然后唐僧阳线，那么一轮日线级别上涨西游之后进行了短暂的调整。那么上方我认为在这个平台期的酝酿之后呢会重新开启新的一轮上涨也就是说28000美金不是我们最终的目标位。那么我们回到次级的时间级别小线级别来看，那么目前在高位上形成了什么呢？形成了一个窄的收敛三角形。那么我们知道一般来说窄收敛三角形是酝酿多头行情的一个机会。那么在这个机会当中，我们看到行情已经非常接近于近交点附近。我们知道近交点附近呢是容易发生变盘的位置，这个位置呢要做两手准备首先呢你要有仓位这个仓位可以是现货，可以是多头。有了仓位之后，下方小线级别的支撑均线是在144均线和169均线这里大概位置是在27200美金附近这是通过均线的一个延长线找到的。那么行情在当前位置，当前价格28000美金附近，你有仓位的话，如果出现回落回落到27300附近这里呢可以做一个补仓动作也就是说当前行情处在一个变盘的区域当中这个区域当中仓位1你是在这里，仓位2你是在144均线和169均线附近这里，然后止损呢再往下放到26500美金这样呢容易把握趋势容易抓到点位，容易合理布局仓位在 K 线西游战法当中你把握这几点就能抓到趋势。首先呢是把握目前行情当中趋势和方向，第二呢是合理控制仓位第三呢设置止损然后把这个仓位和止损控制好最终呢你能获得后面行情当中趋势带给你的利润。那么
本轮行情把时间级别放大一些，调整到周线级别，可以看到啊，悟空阳线在这里出现，八节阳线啊。非常复杂，更多的震荡。那么沙僧阳线顶到了周线级别的144均线啊，也就是绿色线这里啊，一个口啊，这里是169均线啊，169均线位于28000美金。那么行情接下来走的话啊，就有可能出现唐僧阴线啊，唐僧阳线。那么唐僧阳线的目标点位呢，大概是在32000点啊，32000美金呢，这里是144均线这里。啊，所以呢，这个位置还是要小心一些啊，特别是在到达32000美金附近啊，这里存在压力啊，遇到压力之后要适度减仓，等待行情最终突破之后啊，再进行跟进。那么在行情当中，我们看到了一个非常奇怪而且有趣的现象啊，就是以太坊对比特币的交易对啊出现了一个暴跌啊，然后昨天出现了一定的反弹，但是目前的趋势我们看啊，在日线级别上啊，以太坊对比特币的这个交易对啊是从21年5月份啊波峰连线连过来之后啊，通过焦点位啊形成的一个位于0.067附近的一个支撑。那这个支撑位跌破，意味着以太坊对比特币的交易对进入到了一个下行趋势。那这里面我们看到了一轮日线级别上涨吸收之后出现了一定的反弹，但是反弹不构成反转，我认为接下来的行情当中更容易出现以太坊和比特币趋势上的一个不断下行，最终呢形成一个收敛三角形。那么我们看到前面行情当中，以太坊和比特币的交易对就曾出现这种下行趋势。那么，所以呢，目前以太坊不是多头的一个重要参考标的啊，更多的我认为是做多比特币啊比较好一些啊。目前龙头币种呢仍然在比特币的这一块啊。那么昨天以太坊有一个通缩啊，因为 Coinbase 上丢了很多币啊，然后大概占以太坊总量的5%，导致以太坊快速上涨啊。但是这种利好，我认为不至于改变以太坊本身对于比特币相对一个价格的趋势啊。因此呢，目前行情当中我们看到了以太坊对 USDT 的这个价格啊，刚刚站上了一个箱体上沿，远落后于比特币的上涨啊。因此呢，我认为以太坊的多头趋势，你要耐心等待它回调下来之后再进行布局。这个点位呢，我认为是在1650美金，因为这个位置上存在一个筹码密集区，同时呢，也是波峰连线形成的一个支撑位啊，波峰连线连过来之后，在箱体内部的一个支撑位啊，所以呢，做多以太坊还要耐心等待它调整下来之后啊。同时呢，根据我们 K 线修战法上方出现了一个日线级别上涨吸收，这个日线级别上涨吸收在箱体之内啊。它和那个比特币非常类似的是啊，企稳于144均线和169均线。那一轮日线级别上涨吸收完成之后啊，大概率会出现小日线级别到4小时级别调整啊，等待这个调整结束之后啊，再布局多头啊。目前点位上方已经出现一个平头哥的行情，在上轮行情当中，我们给出了比特币在25000美金出现平头哥行情之后，出现了快速的回落，所以呢，以太坊目前的这个价格啊，这是比特币的，在25000美金这里面出现了一个平头哥啊，然后反复震荡之后啊，这个位置上也出现了一个平头哥。啊，所以呢，平头哥的这个位置要小心啊，要小心它调整下来之后再介入是比较好的一个选择。币安呢，它的热门币种啊，有个选项，有个板块叫热门币种啊，在首页里面就能看到啊，往往是可以做的一些热点啊。那么 CFX 啊，就处在这个热门币种当中。我们看到啊，日线级别 CFX 走出了一轮日线级别上涨吸收之后，做出了2轮日线级别调整，2轮日线级别非常凶狠的60%以上的调整之后，行情重新启动，并且在重启过后，我们看到一个新的日线级别上涨吸收已经完美的演绎了出来。那么一轮新的日线级别上涨吸收之后，往往伴随啊，根据我们 K 线吸收战法会伴随小日线级别到4小时级别的调整。我们看小日线级别啊，它的调整是不足的啊，然后就把时间级别呢调整到4小时级别。4小时级别上，我们看到标志性的阴线、悟空阴线走出来之后，走8节阴线组。那么接下来的行情当中可能会走沙僧阴线和唐僧阴线。那么它的回落目标点位呢是在0.36美金，同时呢可以把时间级别调整到小日线级别。这个0.36附近呢有一个支撑线啊，就是我们常说的144均线和169均线啊，因此呢，在你有仓位的前提下，耐心等待0.36这个点位，同时呢，再往下接的话啊，是时间周期更大的一个均线系统。这个均线系统呢是4小时级别的144均线和169均线
所以呢，考虑到有可能触及到这个位置，因此呢，在0.36挂单之后，你可以在0.32附近也就是4小时级别的140均线和169均线跟上来之后在这个支撑位附近再次埋伏对于多头来说上涨的过程当中，你可以不断的减仓比如说0.13附近涨到了0.16你减去一个仓位，那么继续上涨了，你要继续减仓，而不是加仓我是这样理解的就是如果拉升你减仓一部分，再次拉升再次减仓一部分不要拉升之后你把这个币再次买进来这种操作的话容易把成本不断的摊高。那如果随着上涨不断卖出的话在回调回落的过程当中你把获利部分的仓位再买回来这样呢你的成本是不断摊低的。那顺应行情的一点就是在拉高过程当中不断出货，在回落的过程当中慢慢买入这样呢你才能最终把币做多，把钱赚到，把趋势握牢所以呢对于 CFX 我目前观点的是一轮日线级别上涨吸收之后它要做一定的调整，那么随着调整你在不同的时间级别的1440均线和169均线的支撑位附近进行埋伏。那么后面的行情，我认为 CFX 可能会走出一个周线级别上涨吸收当中的唐僧阳线。那么唐僧阳线呢，是基于悟空阳线、八戒阳线、沙僧阳线之后的一个周线级别上涨。那目标点位呢，仍然保持0.7美金不变。还应该重点关注的是 BNB 因为目前我们看到无论是日线级别还是周线级别 ，BNB 呢都处在一个收敛三角形的一个近交点附近的这个位置。那么这个位置呢，我们刚观察到在330美金附近这个位置出现了4次的等位置的波峰。根据江恩的4次等位置波峰法则的话4次等位置波峰出现之后，容易走出一个高点。那么我们看到前面行情前几天 BNB 的上涨带动了整个区块链，包括比特币、很多主流币、一些热门币种的快速上行动作因此呢，在4次等位置位于330美金的 BNB 波峰之后江恩的4次等位置波峰法则可能会很快应验所以呢，目前重点呢要看 BNB 毕竟是本轮行情的一个启动机。虽然 BNB 目前相对于比特币出现了一定的回落但是风水轮流转板块轮动效应可能会带动 BNB 出现一个突破性的行情。那么平台币的突破往往会带动非常多板块、非常多山寨的走强因此呢，对于 BNB 要重点关注。那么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希望大家能够给我一个一键3连，让更多的朋友们能够了解 K 线稀有战法。感谢大家，再见。